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糖糖，我又回村了。看小白现在在修理厂，这个师傅上次找他给我加气嘛，然后特别好，然后我那个发动机灯一直亮呢，然后他给我做了一个检测，检测是那个氧传感发出的警报，可是氧传感又没有问题，就把那个故障解除了。然后今天我就说，好吵，我说这个没有喇叭嘛，我让他给我把喇叭安上。然后再给我检查一下有没有其他别的小问题，特别好一师傅。看我的小白上天了，我终于把那个喇叭安起了。然后那个就是我那个跑车的声浪啊，刚刚问了他一下，他不愿意给我弄，他说他觉得这个破车再继续修下去划不来，那怎么办呢？现在应该喇叭能响了，我让他来试一下，给我听一下。现在师傅说给我试一下，啊，可以了，终于不用嗓子喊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我的个妈呀！我那个引擎盖下头跟看不得嘞，那个叶子估计是3年前的，我在想。那不是3年前的还能玩的。哎，那个隔音面怎么撕刷下呀？我感觉它发出怪味儿。你那把声音搞大，麻烦往小点嘛。麻烦声音小点，我也是几个月没得喇叭的。我这个没有暖风，因为上次就是这样接着的嘛。他说等下年我要开暖风的时候再来他给我接。你真的说有谁来见过最难的修车师傅？他不愿意修。你看他躲避镜头，他害怕来着。这么帅，干嘛不让拍？算了，不拍了。看对面那个爱丽舍，就是我闺蜜的车。然后呢，她这个是她这个是09款嘛。然后呢，我的小白是07款。但是刚刚师傅说，他说我这个车比他们那个还要耐造一点，说这个绝对不会把我丢路上，挺不错的，给小白点个赞。要不要钱？这车好多钱？40啊？你有没有亏单呢？不亏啊？可以。这是霍家坪修车一哥，长得真帅。